Hallo? Ei. Tang.哎，这个美，这个完美，不过就是有点不太好看。摘了，摘了之后这边就有个腮，腮给它摘了，哎，哎，干，哎，吃掉，剩下的。 吃掉！哎呦我靠！海参，你看那海参，哎，是不是有点不正经一样？我感觉好像有点点。 正经不正经的，吃到嘴里就好。海参是高蛋白的，它是高蛋白的。嗯，海参的话，一般的话，像老人生病了，合适。 哇塞，这个腿真粗！你看这个头掉在这，像是个什么？像个蛋似的。<笑>嗯，哎，好像有什么。嗯，哎呀！ 吃它那个黄就有点噎人，像鸡蛋黄一样可以噎了，那就得喂忘情水就好了。<笑>哎呀，多宝鱼！啊，我靠，这么烫这底下，哎呀，拿个铲子，哇，又糊了吗？ 嗯，我靠，都忙死我了都，哦，你看多宝他就这一个大刺。 吃完的，给它吃完。多宝鱼它就是顶上面，它有一个顶上面有这个刺，其他都没有刺，你知道吧？剩下就是小孩子吃特别合适。你看，鱼头，哎，哎哎。 多宝鱼好吃是吧？嗯，嗯，啊，我喜欢啃鱼头，啃鱼头香。给个兄弟们，来个面包蟹，今天做一个。 美美的小迷你。
哎呀，你大爆头，哇，这家伙够大，这个一斤，这一个得有一斤半呢、啊，两斤左右。面包蟹，玉米螺，你看今天这个好，它啥也不蹦的，这面包蟹也不大蹦的，哎，呵，哎呀，哎呀，漂亮，来点老抽，哎，多来一点老抽，老抽上颜色好看，你知道吧？醋，我不知道他们觉不觉得呛，他们一直喝到醋的话，我感觉应该是，哇，他们说老酸了，是吧？哈哈，那你看伸手了，那螃蟹伸手干啥呀？打个招呼，救救我！